伊煮的母娘。第4章，艺人妖倒伫眠床。阮约好第2天早起8点为游简路出发。我弟伫公共浴场买拍鸟帽仔，甲学生帽仔收伫骹放面，就行去街路边的小客栈。二楼的门窗拢开开，我凊彩倒爬去哩，看到艺人因拢还倒伫眠床。我徛伫走廊，规个工去，倒伫我骹边的母娘，规面红记记，紧用双手往面。伊含中的姑娘公加一领粗被，早暗的化妆妖流着，喙角甲目角拢还黄红。伊困伫遐的姿势不止引起我的心神袂定。伊忽一个翻身，手往面，流出棉被，坐伫走廊。早暗真多谢，哪讲伊就哪行一个礼。我徛伫遐煞毋知要安怎。迄个查甫含大汉的姑娘困共领粗被，看到这以前，我完全毋知因两个是翁仔某。真歹势，原本打算今仔日出发，毋过听讲的暗有一个宴会，阮决定搁延一日看卖。你若一定爱今仔日出发，安尼咱就伫西摩达遮搁相拄咯。阮准备去住叫做科修亚的客栈，迄真好找。40岁的查某顶半身压起来安尼讲，我忽然感觉若风放撒去共款。明仔载敢毋好，我毋知场要延一天。罗年有伴要是较好，明仔载同齐行啦。查某安尼讲。40岁的查某则落搁讲，安尼好啦，你特别讲要甲阮同齐行，阮煞家己决定要延期，实在歹势。明仔载就讲落钱，嘛着行。后日是你途中婴仔死去的第49日，我早就想着要伫西摩达做满7，安尼赶赶紧紧就是想要伫迄天进前到西摩达。甲你讲这，实在真失礼，毋过咱敢若真有缘，后日嘛请你来参加拜拜。